刚才大家看到的那段视频，是我们一个用户在佩戴呼吸机的过程中，仍然有打呼噜的现象。那这个事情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今天来分析一下，基本上是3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是压力设置的问题，第二个原因是呼气释放的设置的问题，第3个原因可能是面罩的原因。我们先说第一个压力设置的问题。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打呼噜的原理是什么。我们打呼噜实际上是我们上气道狭窄导致的，气流经过这个位置的时候会发生涡流，这个涡流会让我们的悬雍垂和软腭震动，从而发生打呼噜的声音。首先因为上气道狭窄，我们会张口呼吸，气流从嘴巴进去。那现在我们戴了呼吸机以后，气流从鼻子进去，正常情况下是不会张口的，也就是没有打呼噜现象了。那如果张口还有，那么有可能是最小压力太小了，也有可能是最大压力太小了。因为最小压力是4，最大压力是20。如果最大压力太小了，会在后半夜人进入深睡眠状态下，再次发生气道狭窄、气道阻塞的情况，从而又张口了，张口就又发生打呼噜现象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最大压力的值稍微放高一点，把最小压力也同步抬高一点，让它的压力区间值更合理一点，一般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。第二种情况就是有些人存在一种呼吸现象，叫做呼气末气道塌陷。在呼气的时候，气道再次发生了塌陷，这个时候人也会张口，也会发出打呼噜的问题，甚至发生呼吸暂停。怎么解决呢？现在所有品牌的呼吸机都有呼气释放这个功能。这个功能有3个档位，通常来讲，每一个档位下降1个厘米水柱的压力。我们大多数呼吸机设置是3个档位，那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3个档位换成1或者2，甚至把它关闭掉，让更足量的气流在呼气的时候有更足量的气流，这个时候打呼噜现象跟暂停的现象也会大量的消除。大家可以去试一下这个办法。第3个就是面罩的问题，有没有面罩头戴老化弹性下降导致的翻身时漏气呢？这个情况也是有可能的。你面罩松了，有大量漏气，压力作用到气道的地方有损失了，同样会导致有的人会张口，也会导致打呼噜现象。这3个方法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一下。还有一点需要补充的就是说，有的人感冒了，如果鼻子通气情况还可以，是可以继续使用呼吸机的。如果鼻塞严重，那么呼吸机可以停上1、2个晚上，几个晚上，这样佩戴的体验会更好一点。当然，如果没有戴呼吸机的话，所有睡眠呼吸暂停的症状有可能就会又回来。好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